美国大选呢是进入到最后两个月的冲刺阶段了。那么在共和党与民主党全国代表大会结束之后呢，现在两位候选人才进入到了真正的较量，那就是争取摇摆州的选民，尤其是中间选民。因此呢，我们看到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今天是又前往了宾夕法尼亚州进行造势，宾州是哈里斯必须拿下的州，而两位候选人的支持率在宾州现在是不分上下，但是在男性选民中，哈里斯落后了特朗普15个百分点。即使更多的女性选民支持他，也不足以弥补这个差距。现在民主党人认为哈里斯要拿下宾州的关键是年轻选民和少数族裔，而下周也就是9月10号将会迎来哈里斯与特朗普的首次面对面的交锋，地点就是在宾州的费城。哈里斯现在的计划呢，是从今天一直到下周二的5天内，他都会在宾州造势，对宾州展开猛攻。为了吸引宾州的年轻选民，哈里斯还请出了奥巴马的前竞选经理加入他的团队，而特朗普阵营啊，当然也没有闲着，他们认为赢得宾州的关键是把重点放在经济、通胀、犯罪和移民问题上。因此今天特朗普公布了他的经济政策，提出了关于大幅增加能源供应、减税、提高关税等具体的措施。那有分析就指出说，在经济政策上，特朗普明显比哈里斯更胜一筹，因为哈里斯目前只是开空头支票，并没有给出令人信服的政策，而是把美国的通胀问题啊归咎于大企业哄抬物价。那预计两人下周的辩论也将在经济问题上进行猛烈的交锋。以上呢就是美国大选的一个基本情况，下面把时间交还给王峰和程子。好，谢谢冰如从美国带来的观察。